今天去打字。哈喽大家，咱们今天来吃已经分手一周的炸鸡。一共点了三种炸鸡，甜辣的，牛乳芝士的，蜂蜜大蒜的。先来个牛乳芝士的，第一口你们先吃。吃起来咸香咸香的，这里的脆骨是一定要吃的。再来个甜辣的，口味很丰富，一点也不腻，辣辣的也好好吃。蜂蜜大蒜的，所以咱们就来个鸡腿吧，很浓的蜂蜜味，我比较爱吃甜的，所以我感觉这个也不错。其实这个是川香麻辣的，刚刚忘记了。嗯，一口接一口，真的好爽，有一点点那个四川麻辣的那种味道，加点那个酸菜。嗯，这一口好上头，来口快乐水，来个蜂蜜大蒜的，咔嗦咔嗦的好解呀。我想知道真的有人会不爱吃炸鸡吗？嗯，不错，牛肉芝士，再搞一点这个蜂蜜芥末酱，两种口味一综合就很丰富。看一下这个薯饼，嗯，这薯饼好脆啊。再来个牛乳芝士的，哈喽大家，咱们今天吃一个酸菜炒宽粉，还有一份炸鸡。第一口炸鸡你们先吃，哇，现在一口炸鸡，外酥里嫩的，真的好脆，脆骨我真的是太爱吃了。再来口宽粉，嗯，每一片粉都吸满了这个汤汁，给你们来一口，就喜欢这种酸酸辣辣的，这小味儿挠一下就上来了。先来个拌鸡腿，加个宽粉，再放点酸菜，就这样吃它能不香吗？这也太好吃了，一口粉，一口炸鸡，再来口快乐水，简直就是种享受。
最后一点咱们给它秒了。嗯。